现在是什么意思、啊，薛督军？刘玉娘这么做合适吗？你混蛋，薛东军！你和我分开，就是为了嫁给我这到姨太太？ 你以为富贵的六姨太这么好当吧？现在我给你两个选择：要么我杀了你，要么…… 如果有一天，一切尘埃落定。